为10月7日开始，也就是清明连假后，台中大部分的所在要限水，送5工水停2工。有不少家长就出面咧指控讲啊，伊囡仔读4年啊，因迄班的导师要求讲，因中昼食饭食煞去过便所了，一直到下课3点钟的时间内，拢袂使去便所。家长认为讲安尼无合理嘛，伤超过。一个问校方校长强调讲，这无可能。嘛问过这个导师，讲绝对无禁止囡仔去便所，这可能有误会。也就是讲，这个学校便所，伊讲这是用地下水井的水，停水时间嘛无影响。老师说，下礼拜2因为停水，中午要尿干净，下午就不能去上厕所。这个妈妈出面指控，伊的囡仔读台中市一间国小4年啊，因为后礼拜开始停水，老师就要求囡仔中昼过都袂当去便所。因为怕小孩讲的会有出入，所以我又再去问了另外一个家长，请他再去确认他的小孩是否有讲这件事。他确认后说有。妈妈讲，大礼拜2、拜4、拜5，上课到下晡3点半散学，中昼到散学3点钟袂当便所，感觉真害。这样会造成小孩的身心灵上面的一个压力。来到学校，校长无心情，老师有叫囡仔袂当去便所，绝对不可能的事情，因为就算学校再怎么样限水节水，也不会去影响到孩子的生理需求。校长强调，有问过迄班的老师，确定无安尼讲，可能是学生啊误解老师的意思，会阁加强宣导含解说，因为学校内底便所冲水绝对有够。厕所所有的用水，冲马桶、冲小便斗的用水，都是用地下水井这一口水，所以跟这一次的限水完全没有关系。校长嘛讲，停水的拜2、拜3，会请学生啊伫咧厝内底满1、2个地来啉，含家己传或是某里来，其他用水包括便所冲水，绝对有够用，请家长安心。